吉里吉老公冠，大家好。dia跟吉里吉老公冠，马里马里马布拉。dia跟吉里吉老公冠，马里马里马布拉。dia跟吉吉老公冠，马里马里马布拉的。让世界看见排湾族嘛。如果有机会上大联盟的话，有家族这个荣耀，然后带着家族这样一起去拼，一起去闯这样。我是吉里吉老公冠，大家好，这是我新名字，叫我小猪也可以。之前就有这个想法啊，一直到现在才有这个动作。至于会改这个名字，是因为希望借着家族的力量，有这荣耀去美国打拼。然后，如果真的有机会上大联盟，我也希望让世界看到排湾族。公冠就是家族房子名嘛啊，吉利吉劳是我的名字，对吧？就是身份嘛，每个名字身份不一样。至于太深的含义，自己还要去探讨。